这怎么说？太深了，啊，好痛！傻小啦！啊！傻小啦！好啦，那我现在要来被插了，看我能被插多深。我希望我膜不要破掉。嗯，恩莎是不是很久没有被插了？好久，我最近你要不要说一下有多久？欲望很深，从出生到现在吧。我们真的是做才艺体验，请大家不要误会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我还没准备好，我好紧张。你要准备进入我了吗？我们先看一下你那个耳朵里面的有多少耳屎。什么？我的耳屎很干净吗？整体算一点点而已，不多。哦，来了！哦，好可怕！你确定这是害怕的叫声吗？我有点敏感，太毛了。老师，你轻一点。我能不能听见就靠你了。你到底是可怕还是舒服？就是有一种很期待，但又很害怕的感觉。啊，哪一天？啊！你叫成这样子，我在想我等下，我等下挖就不用拍了。我跟你讲，如果等下你叫跟我一样的话，我就认输。拜托，先不要。那是不行。啊，姐姐。轻点，啊！我觉得好可怕。我觉得人生到达一个巅峰。哦，天啊，好深哦，太深入了。啊，等一下，啊！我的耳朵，哦，真的很深。啊，等一下。老师，你不要边笑，你那样子我很紧张，我怕你笑一个岔气，然后一戳我耳朵就没了。我这个人生好难哦，我根本讲不出话来了。好，男性朋友们看这边，每天按他内生殖器。老婆每天抱怨不幸福的人，就每天按这里就对了，就按到老婆松歪歪，整天变变变变，一柱擎天。我觉得好像刚生完小孩，很贪乱。大家来看一下我的孩子，从我体内生出来的。奥丁，换你了。我觉得刚刚看恩莎叫成这个样子，为了替我们广大男性观众谋福利，我觉得你临时改变我们的企划内容，让我们公司最美的行销小心来体验掏耳朵的过程。让我们欢迎小金。作弊耶！于是从恩莎 PK 奥丁改成恩莎 PK 小金。我马上看到一大颗，对，那一片，这个比较精彩，不像恩莎的。哎呦，我是少女哎，这不是我的耳屎，谁刚给我装进去？你好像准备要被强奸，但是还没有进入的感觉，但是怎么还没来着？对，好，强奸我吧，但怎么还不来？越跟我对话越没有感觉。你可以帮我戳戳看 G 点在哪里吗？我想感受一下。哦，有。那个就是耳朵 G 点。谁啊？男友突然打来，然后就叫出来。喂。喂。嗯。我在拍片。傻小啦！傻小啦！啊，好痛！傻小啦！傻小啦！我等下打给你，我等下打给你。这样子可以，我们不是说，我这样很爽快，
我建议你先回去。对，赶快开门。还没分手，请大家放心。那这就是我们比赛的结果，噔噔，这是小金的，然后这是我的。老师，这样是正常的吗？算正常，还好。那你有遇过少女就是儿时像那样子的吗？哦，有，很可怕的，还有更多的都有。家人说他今天要让我失神，他刚刚叫我跪下，又叫我失神。Yes。他是插进去的时候可以不要这样吗 ？Yeah, baby, oh。好。不要太紧，我受不了。这样子呢？可以。这样受得了吗？这样可以。勉强。说那个要小心哦，整个烫就算拖会比较。好，所以这时候你是没办法动的哦。OK， 你是没办法动，你也不需要动。我觉得很可怕。这个东西叫 handle， 下水的时候会把 handle 给你。好，好，来，我们放手。我觉得。好，我们把握把握到最开。我应该开黄腔吗？好，对不起，我不会好吗？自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那接下来有几个动作要稍微记一下。好，第一个传会。翻，对不起。哦，震惊哦！对不起，闹了。我也想不到，我脑袋不允许啊。好，正面这个动作稳定住之后呢，我们在板子正向这样前进。嗯，等一下我们会转成侧身动作，也就是左脚在前面的动作。放松，我要放掉吗？歪掉就放掉。好，来慢慢往上站。OK， 那其实在站起来过程中，你的双脚膝盖应该是会慢慢变成外八的。准备出发。怎么？刚才太刺激了，对，有点刺激。哪一部分？很少没有跪在男人前面，我是一个娇羞的女子，就杀会，就不太像。不是因为我笑，还跟人笑，然后我就想开下黄腔，要开吗？好，感觉在等你。哦，真的吗？你在等我吗？对，我在等你 Q 进去。你别这样子嘛，还没脱衣服就这样，我会害羞。已经够少了。好，已经够少了。上来他还再叫一次，他还会叫我跪下。家人说他今天要让我失神，他刚刚叫我跪下，又叫我失神，他说会出水，我觉得有点兴奋。教练好坏，教练可以保护我吗？教练，我一定会保护你。听说你今天单身？对，那你会怕水吗？还好不会，我怕脏。我跟你说，你等一下下去，你一定20%会喝到水。但是现在是涨潮最满潮的时候，所以喝到全部的水呢都是白水。所以你今天喝完水，大概你一个礼拜不用再吃盐。所以从今天开始到下个礼拜，今天你都要吃青州小菜。可以带你老婆一起来跟我吃吗？一起三 P 抽，还有一个吗？抽一桌打麻将。可以，另外一个你自己找。好可怜啊，就自己找，找拳击教练。确定吗？好，来吧，那我们开始穿装备。等一下，我已经在下面了哈。对啊，终于换我在下面。那是男女要互相吗？哦，对。然后我们现在把两只脚插进去。Yes。他是插进去的时候可以不要这样吗 ？Yeah, baby, oh。好。不要太紧，我受不了。这样子呢？可以。这样受得了吗？这样可以，勉强。我们现在已经准备好，把救生衣穿上。好，直接来吧。好，站起来。那我们准备好要下水咯。好，现在吗 ？Yes。好，我们准备湿身哦。怎么让我湿？你要怎么让我湿？刚才。好，冲一下哦，冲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准备下去喽。我要等一下。我不管你，因为下去。等一下。来，往前，坐到水里面。好，手慢慢放掉。手放掉，手放掉。又湿了。手放掉。好，先喝一下一口水。我不要喝水。对，很好。好，那你的双手会微微抱住你的膝盖。好。你的头会向上，慢慢的把你拉起来。在水面上滑行的时候，你重心必须保持在胸部。哦，中间。对。对，这个时候要稍微。胸部比较大。好，看得出来。不要乱开胸部。翻过去的时候，胸部往上抬起来，放轻松。对，很好，放轻松，不要上哦。右手从空中划过去，把腰转过来，这样就翻身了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我们就出发哦。不要。好，不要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不要的语气。好，你稍微。我很慢，很持久。他不会下水。太久。好，我会控制好。中间。好，挺胸，慢慢的站起来。不要。好，不要动哦。
再高一点。他直接做到一次成功了。怎么办？叫吧叫吧！再高一点！耶、yeah, ，笑一个！耶！成功哎、欸！好，下班。是什么办法？好，要走。耶！有没有兴趣要当教练啊？你直接当教练了，当这个 YouTuber 的东西，做教练比较好赚。挑战一边滑水一边唱，顽童辣台木，极为挑战成功。挑战失败，接受地狱式惩罚。Oh my god！ 教练在旁边，教练拥抱我，教练抱不到你，过去啊，教练，我不要，我被吓到，快到了，再坚持一下，不要睡着，不要睡着，杰克，救我，杰克，我的珠宝盒呢？瘦了，今晚吃20颗，20颗什么？辣味锅贴，你想什么啦？哎呦！吃什么？你会觉得很难吗？我没有觉得很难，对啊、我觉得蛮简单的。很简单，大家可以来，真的很简单，简单到爆。到爆，对不对？对，简单到爆。等一下想爆吗？应该是说，就是如果你按照我的动作去做的话，它会超级简单。而且教练会一直帮你调姿势，对。湿度，那个要小心哦。整个太阳突然脱回比基尼一起掉。等等等等，白痴！你不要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看你俩。白痴！我去看。哎，我要吗？我去签乐透，我去签乐透。